今天想要给大家分享的就是这个夏日里骗小孩的神器——沙皮狗巧克力慕斯。好吃。25克75%可可脂含量的黑巧克力，先把它们隔热水融化。这个就是做沙皮狗巧克力慕斯的模具，先把它们涂抹在鼻子和眼睛的部分，然后就放进冷冻室里面把它们冻硬。同时我们来准备巧克力慕斯的部分，60克的温牛奶加上3克的吉利丁粉，再加10克的糖，搅拌至吉利丁粉和糖都完全融化，加入刚刚剩余的融化了的黑巧克力，再次混合拌匀以后放在一边备用。60克的动物性淡奶油，用电动打蛋器的低速搅打至出现明显的纹路，但是又可以缓慢流动的状态。然后加入刚刚准备好了的牛奶巧克力溶液，彻底混合拌匀，巧克力慕斯糊就做好了，装进裱花袋中。然后从冷冻室拿出这个沙皮狗的模具，把所有的慕斯糊都挤在这个模具中，稍微晃平表面以后，再次把它们放进冷冻室冷冻过夜，一定要彻底冻硬了才脱模，不然的话呢，很容易会把这个腿给掰断。真的是太逼真，也太可爱了。不过孩子从小到大，我做过的可爱的美食也能算是不计其数了，所以不舍得吃那是不存在的。好吃。而且真的也是非常好吃呀！冰淇淋的口感，巧克力的口味，试问哪个孩子可以拒绝呢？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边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请记得点赞、分享和关注我的频道。我们下次再见。